这是一款需要走路20步才能静音的闹钟。有同学说，如果把后台杀掉会怎么样？我们来试一下吧。闹钟响了，后台杀掉。它预判了你的预判，备用闹钟已经响了。如果我不理它会怎么样呢？它还会响。把它点开。这个时候如果我还不想理它，还是把它关掉呢？你看它还会响。唯一的办法就是走完这20步。你看现在它又不显示步数了，那我该怎么办？我怎么要把它关掉？我也不知道啊，这是谁让我测的？完了，这不是起床的问题了。好了，它停了。